非常西方形式的那个实验的东西，应该实验前后的精神还是有，再到剧情片，再到诗作里面去。像崔匡健他们接触国外的东西比较多，他在毕业怎么去了夏威夷跟什么东西啊，跟交了很多朋友。那他回来以后，他受的西方影响最大，那他念过的相关的影剧，包括电影跟戏剧。他也应该是在我们里面算是最，这个认识最深的一个。但是，至于什么问题，我觉得我很肯定，就是邱光剑这个人，比较爱跟人发生争执，就是比较霸道，就是让人家一定要接受他的理念，他认为他的理念是对的。为什么呢？他就说。那个，比如说在大陆，我会跟他发生有些争执，有的看法，问题的看法不一样，他就说你们没有文化，那他说我没文化，我还能接受，因为什么？我可能是没什么太多的文化，但是换一个人的角度，可能人家就不会接受。心有不甘，火了，所以我在台北已经有买了。一开始当然人家送我一些，我大哥送我看那样，然后我也买了一点旧的中国的那种八米米的电影机，以前那只能拍黑白，只能拍黑白，那拍黑白的就我要冲洗，那都很贵，那我们就自己冲洗，是拍黑白的，是。就那个脸盆啊，那个不简单的，那个比例要比较大。就药水弄一弄冲洗，然后是放映，放映是那时候放映。那很前面就是自己手冲的，手冲的什么？那很厉害。啊，邱老师，你那个刚刚的片子是怎么进行的？因为通常你会先写脚本吗？或者是？你实际拍摄的时候，像刚刚有里面有超过了三个演员，那你实际上工作的剧组的实际的状况，组员的跟配的情形是怎么样的？会有一个简单的脚本，不知道还有脚本，
因为你必须要着眼，要听他大脑，然后甚至要说服他有，因为要掌控，说真的很不容易。因为这位小朋友是我的学生，所以